今天这条视频，我觉得我有义务去发，因为它关系到车主的人身与财产的安全。这条视频呢，是关于劳斯莱斯古斯特的相关性视频。劳斯莱斯古斯特搭载的宝马的 N74 V12的发动机，工作温度非常的高，基本上都是108度到110度之间。这呢也从侧面说明了这个车的橡胶件、胶木件还有塑料件特别容易高温老化。看这块。这是个3通，也是这个车特别容易崩的，很容易把车主料绊到的。这是个胶木材质的，看已经变色了，这个不敢动，一动有可能就要折。后期的话，咱们都会换那种铜材质的。所以开这些车型的车主，每10万到15万公里之间，必须由专业人士进行一个全面检测。这个大油底、小油底肯定是漏油，这是设计缺陷，通病。这个是去后油封这块，你看这个台上黄色的这个就是机油。换大小油底垫，去后油封，工程量巨大，开干。在抬变速箱更换去后油封的同时呢，建议把变速箱油泵的固定螺丝一块进行预防性更换处理。这些螺丝的材质呢是铝制材质，使用一段时间就会自行断裂，而且呢垫片是双组分垫片，双组分垫片其中的橡胶呢也会容易高温老化，从而导致变速箱油的渗漏。更换大小油底垫这个工作看似简单，其实它一点都不简单。好多修理厂呢就在这上面吃过亏。来，咱们来挑毛病。首先第一点呢，这个是大油底，这块是个机滤，这边是油道。首先装这个大油底的时候，这个垫是不能打胶的。你看这打的胶，这打的胶，这个胶呢很容易跑到这个油道里面，把油道眼堵死了，导致发动机损坏。这种情况得不偿失。同样是这个油底壳的这个油道眼还有其他的故事。来，往这看，看这个油底壳上面是一个平面，然后这个侧面还是一个平面。当这个油底壳完全装好的时候，这两个平面是完全贴死的，是没有任何间隙的。当咱们在装这个油底壳的时候，会发现好多同行呢，先打上面的螺丝，打完上面的螺丝呢，后面的螺丝在上的时候，很容易把那个油底、那个油道给紧裂了，就是因为后面没有完全贴死。我相信这个问题很多同行都吃过亏。关于这款发动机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知识点，关于客户人身安全的，就是这两条机油散热器油管。这两条机油散热器油管的寿命是15万公里，无论你坏与没坏，15万公里必换的一个东西。这两个油管是橡胶的，看到没？这个橡胶老化以后呢，这个帘布层会崩开，这油管会爆裂，爆裂了以后，这个油管就在这装着呢。这个油呢，油雾会刺到这个三元上，这个三元温度特别高，就因为这个情况，自燃的车有很多很多。我亲自见的就有2台。看这台古斯特呢，这两根油管，看这个帘布的加强层已经开始损坏了，相当于油管现在已经鼓包了。所以像针对于这两根机油散热器油管呢，一定要做到15万公里的预防性更换。所以好多同行一直在争论的一个话题，修车到底是经验重要还是理论重要？我的答案呢，肯定是经验要比理论更加重要，因为每款车都有它自己的特点。所以这也是咱们盛虹汽修为什么只修德系车的原因。